长久旅行下来，我发觉自己哦，在旅行的过程当中，我只是很单纯的很想要去学做当地人。台湾是我生长的地方，这里有美丽的高山、亮丽的河流，还有热情的人们。在国外读书游历的过程中，我从没忘记。旅行对我而言，它是工作，也是我的专业。习以为常的出国，如今却成了渴望。2021年，我与旅行长工头兼行走的百科全书谢哲青两位大哥，决定组成铁三角，重新旅行台湾。From the deepest ocean floor to the painted canvas skies, open your eyes, look at the signs. You in a wax set down, souls were made to shine, to shine.在决定重新旅行台湾后，我们才发现台湾还是有许多地方我们没有探访过。这一趟的旅行当然要选择适合我们三人漫游、体验与走读历史的地方，找出各自想去的地方或想完成的心愿，组成一条独一无二的铁三角旅游行程。现在就跟着我们出发了。这几年我在台湾各地探访很多返乡青年。反击的嘛，在今天上这一场咪系农村上菜的餐桌，太精彩了，真的。被称为台湾农业首都的云林，实际上呢，这里有许多得天独厚的人文跟地理条件。这次哲青带着他们来到这个地方，我们要探访一下这边当地人的生活。除了有浓厚的人情味之外，有许多意想不到的生活体验等着大家。说到苗栗这座城市呢，对我来说啊，既熟悉又感觉上有那么一点点陌生。那我们说到这个苗栗，我们知道说它有很多的小山，有很多丘陵，它有很多非常迷人的山城。我刚刚一开始还想说，你想干什么？我还想说这个水都互通，我们就分享彼此的石礁水。除了好山好水之外，有许许多多的故事等待着我们去发现。这回带上两位哥，我们就一块来感受一下什么叫做男人的浪漫。